爸，啥子样儿？你走到这边副驾驶，走副驾驶那边咋子车？有东西要拿我吗？没东西的，你听下那个玻璃。哎呀，下降啊！哎呀，是非常的不美妙。我有很多车友，他们的也是上下玻璃的时候，哗哗哗的响。以前有车友看到你那种车的视频，然后打油，虽然说效果非常有用，但是那个工程量太大了。你有没有啥子其他的办法？简单，幺儿来，你把车倒到里头来，不靠到那里，跟大家出一个简单的视频，就是很简单的处理。OK， 今天往那边靠，幺儿拿改刀。你莫慌，我车都还没下就喊我拿改刀了，你哪能？快呀，那个视频更快呀！妈妈，你喂老卢喂水没得？你水和药你都不喂。来，喝到这里，这个就是车子用久了过后啊，它的钢丝和齿轮上面缺油，我们只需要打点机油就是了。啷个打最方便？不要拆，要拆，还是很简单不许，拆？不需要把遥控器拆下来，不需要。没口烂了。不得，这个你要放进去。卡子，其实很多车友啊，他去问，人家都是建议他换，便宜点的100多块钱，好一点的1000多块钱。100多到1000多，是你啷个选我？还是愿意选择原装的，打点油就可以了。原装的打油，它还能再用几十年，反正我那个宝来车那个打了油，管了10几年了。都还没得问题。我宝来那个还不是以前响得不得了。只要是车子，只要有玻璃，只要你玻璃能升降，像那个它就不升降，它就没有问题的。对头，就那么简单个道理，很简单哈，还是要把门板拆拆开，功夫功夫不负有心人。不也问难的。耶，我直接把发光就往那个车头上，没事。待会儿我要跟他清洁一下，还让它更亮啊。门的装饰板我就拆开了噻。幺儿，你看下别人的助攻用料，里面一张梗钢板，确实，不像有一些车，它里面就是一张胶纸。对头，这就是质量。把那个扯下来，我拿来。把那个扯开，不扯下来哈。然后朋友们，不是那个发香吗？来跟大家讲下，那里面这个齿轮上面打油，钢丝上面打油，你不要拍了。我把渣拍了。那头不晓得恁拍，待会儿我会拿帕子来帮他清洁一下，清洁得干干净净的。幺儿把那个打机油的拿过来。这点点够不够？应该也够了。够了。我打到地下了哈。那个绝对要打到地啊！朋友们，我们来看看哈，打机油打到哪里？就是那钢丝上面，钢丝和那齿轮那里打起，这个是前面的，它总共有4个齿轮。你像这样子打了过后，它那个机油啊就会随到钢丝，也会跑到下面2个齿轮。这个上面也要打，这后头还有一个齿轮。我来帮你拿吧。抓到起。哦，我看到了。看到齿轮了噻哈。它打了过后，那个钢丝啊，待会儿我们就要把它上下动，动了过后啊，它的机油啊就会跑到下面那2个齿轮上面去。以前我那种就是整个一下扯下来的，现在简单一点嘛。现在它不按挂的响啊，响不到2下它就不响了。好，我敬请期待。再打。那比刚刚要小声点了。啊，不对，还是好响哦。慢慢来嘛。这个已经是属于已经响得非常响的了，嘎。对头，作为在遥控器发响里面的话，它就很响的了。这种所以说，怎么样？再往下呀。它机油主要一到了位过，它就不响了，是不是？确实。又方便快捷了哈。对嘛，要让它机油啊，在它钢丝啊每个地方润滑到位。你刚刚打第1下的时候，到了它那个油还没过去到，钢丝啊上下走动啊没到位。这个里面到这儿，再下一点。保证让它丝滑。幺儿，接那张帕子过来。好。
要不要拿吸尘器？不，拿帕子。要不要给你把帕子打洒水？要打10点水儿，不然抹不干净。好，来了。陈年渣渣，对，跟大家跑到水缸高头来，跑到我120水缸高头，来嘛。你莫把这个胶条刮烂了。不得。哦哟，好哟。这个就是喜欢把窗子打开又不清洁呀，但做美容那头的都洗不到。OK， 现在就拿帕子抹了，拿帕子一定要抹得干干净净的。这上面藏油，这下头那槽子里头还没有抹干净的，这里还有含藏油，你在指挥我？燕儿，啊，来拿起搓下帕子，把帕子搓呀，就干一点哈的呀。OK， 这样看哈，怎么样？那个清洁帮他做的，再把那里面抹得干干净净的，那里面是做美容都做不了的。有那么干净？其实再抹干净的嘛，就干一点，再就干一点，就是干。有那么干吗？这个喇叭更大音响，燕儿你来看哈，是哪里生产的？墨西哥的。这个车的音响效果比我那个宝马760的效果都好，你们相不相信？不相信随时大家过来试一下。Made in Mexico 啊。OK， 装回去，洗得干净噻。洗得干净，现在就不得想了嘛，反正。一尘不染。想不想试一下？你讲你不靠谱吗？打了油，那个就很简单，就不需要把那个玻璃升降机拆下来啊，那种拆法。丝滑不？来，我把麦克风拿弄一点哈。带上，没得问题了，朋友们，就这种，以后只需要拆个门板，然后就这里头打油了。把机油打到它的那个轮轮上面，还有钢丝上面，就多让它运作几下，多让它动几下就 OK 了。然后把它装回去，装回去像那种卡子哈，就是我扯脱了的，燕儿还就拿下那个专门取卡子那个钳子。来，给你。OK， 一定要注意到的。OK。装，擦，那个氛围灯，我加到下呀，正儿八经加到，光，好，好快，花了2块钱，就解决了玻璃异响的问题，要不要得？要得呀，朋友们。我们的玻璃异响就是这样子，简简单单的就处理了，打一点点机油。动手能力强的都简单，像我这种就不简单，是不是？动手能力不强的哈，也请师傅可以帮你打一下都可以的。100块，要不得哦。这个就看当地的行情了。对，每个地方不一样。这个视频看完了的朋友们，在评论区评论一个2块，嘿嘿。